发现这边的显示屏是闪了一下啊，然后就灭了。看，又闪了一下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今天来修一个这是啥机器？看一下描述：进口的康富设备功率自行车，然后不开机啊，复位闪屏，电源供电21伏，在781的前端啊，麻烦出个教程。好的，接着把螺丝扭掉，底板拆起来供电看一下，直接把电源接入。这边垫一个带子，绝缘上边的显示器金属外壳以及螺丝，接入电源，上电21伏，有80毫安的电流。这边一个指示灯在闪烁，按键呢没有反应啊，偶尔呢可以看到这里的电流会往300毫安左右跳一下。电流跳起的时候呢，发现这边的显示屏是闪了一下啊，然后就灭了。看，又闪了一下啊。机器呢就是不能开机。测量一下输的21伏，正常。测量781的输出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再看另外一个，也没有问题。这边还有一个芯片，型号是 LM2595，也是一个5阳芯片。我们直接来测量它的一角输出。诶 7.4 伏啊，这个电压貌似不正常。先断电，看它适应末端呢是 AD 接，就是输出电压可调，通过外边的取样电阻啊。一般来说呢，要么 3.3， 要么5伏，要么12伏啊。断开反馈回路的电阻，开路检测啊，一个是 2.3K， 另一个是470欧，都没问题。按照这个5阳芯片的输出电压公式计算呢，两个电阻的比值加1，再乘以里边的基准电压 1.23 呢，输出就应该是7点多伏啊，那这个没问题。看来这是不按常理出牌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直接测量一下驱动板上的5伏，正常稳定。接着呢，同行粉丝提供了一个信息啊，是这个二极管的正端这里呢电压在跳动，我们来测量一下。大家看，在启动的一瞬间呢，它电压是跳了一下。这种情况呢，跟这个电路电压跳动没关系啊。它这儿呢是个背光驱动电路，本来 CPU 给信号的背光电路驱动的时候呢，这个屏就会闪一下，那这里电压就会跟着跳一下啊。这个源头上呢是 CPU 出来的信号稳定了，那它肯定就不跳了。供电电压都正常呢，我们接着测量了一下时钟的电压，都是稳定的，说明 CPU 在稳定工作啊。那我们想一下，核心板在稳定工作，这些附件呢跳一跳的，就像我们检查它的这个连接电路。根据多年的维修经验呢，我们需要着重检查这2排焊点。就这样子，凭肉眼看上去呢，没什么问题啊。接下来呢，要使用到放大镜。OK， 经用放大镜查看呢，果然发现这些吸点中间啊有很多裂纹。大家看，这个非常隐秘啊，不明显。接下来我们重新补焊一遍。好了，最后焊好，我们清洗干净底板，检查吸点，颗颗圆润饱满，保证每一个都焊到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次上电，看电流啊，现在起跳了，没有掉回去啊，电流没有掉回去，这是重点。OK， 显示器成功点亮啊，非常稳定。好了，至此呢，我们这个不开机的故障居然是成功解决了。现在我们再来测该点的电压，低电平一直稳定啊，它就不会再跳了。果然还是多年的经验有效啊，一般人我都不会分享给他的啊。看到这个视频的老铁，说明我们关系不一般了，那你就可以在左下角小黄车拍一个放大镜啊，那就事半功倍了。显然，这位师傅你成功呢，也就只差一个放大镜了。